记得杨幂上一次拍古装是什么时候的事儿了吗？那掐指一算呢，至少也得回顾到一年多前了。那如今呢，大幂幂是卷土重来了，再次回归古装剧的之列，绑上发髻，穿上华服，演起了《古剑奇谭》里惹人喜爱的风晴雪。那现在呢，就一起跟随我们的独家镜头，来看看这位天气姑娘在片场里到底干了些什么吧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幂。别看杨幂前一秒还兴致勃勃地冲着我们的镜头打招呼，后一秒竟然已经在爬铁架子了。我说大幂幂，你这玩的是哪一出呀？不对不对，杨幂还好端端地坐在位子上呢，那这位空中飞人是？答案揭晓，他就是杨幂的武术替身。不是，上面跳的是我跟他还有他的替身。你可以看一下那个，翱翔天际，但看到替身演员们一次次从3米多高的铁架上一跃而下，见惯了世面的大幂幂还是吓得三魂不见了七魄。跳了，这高难度的武打戏吓得杨幂不敢直视，哪料与戏中搭档李易峰打情骂俏起来，大幂幂还是不断失手，这可把他急得直跺脚。咱不是左撇子，下回换右手，相信我，一定行。一回比一回戳得惨，大幂幂你是中我了呀！都说事不过三，杨幂也总算把这糖送进了李易峰嘴里，就是不知道李易峰吃起来的滋味是甜是苦呢。师傅，有什么事情不要闷在心里，要讲出来才好。今天我们难得出来过节，开开心心的嘛。你看他们都多高兴。尽管在《古剑奇谭》片场里玩得欢腾，杨幂还是忘不了正在热映的电影《小时代二》，这不就拉着剧组的小伙伴们一起为票房片专家玩起来喽。还是去看《小时代》吧，请他们。对，还想看到李易峰、马天宇、郑爽等更多《古剑奇谭》里的其他人物吗？那请一定要锁定新娱乐在线，我们将为你送上更多的《古剑奇谭》片场花絮。新闻在线由横店独家采访报道。